Bonjour，视频前的各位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新东方在线。Aujourd'hui, on va apprendre leçon 18. Leçon 18题目叫做 à mi-temps。à mi-temps， 那什么意思呢？我们知道 temps 是时间的意思，那么 mi 就是一半的意思，那就是半天的工作日是吧？我们说是半天制的工作，也就是说做办公。à mi-temps，à mi-temps。OK， 好，这节课的语法其实很简单，我们会涉及到两个语法点。那么第一个语法点呢，是以后缀 me、and、以 mon 结尾的副词，以及呢 ne que 表示一个限定啊，限定等于 seulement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语法点，叫做以后缀是 mon 的副词，它怎么样构成呢？我们有3种情况，来看一下。如果是基本规则啊，就是在形容词的阴性单数的形式后边加一个 me、and。OK， 好，比如说第一种形式，如果这个形容词是以辅音字母结尾的形容词，那么我们就是说了，在它的阴性形式上，那么加个 me、and。比如说 froid 是冷的，那它是一个辅音字母结尾的结尾的，那所以呢，它要加个 froidement。OK， 好冷啊 ，froidement。OK， 那接下来一个词儿叫做 vif 就是特别活跃的、积极的。那么我们说 vif 以辅音字母 f 结尾，所以我们要给它变成阴性形式，变成 vive，f 变成 ve， 然后再加上 mon， 变成 vivement，哎，就是积极的、活跃的。再接下来叫做 franc， 那个 k 是不发音的啊 ，franc。那么但是它的阴性形式叫做 franchement。就特别坦白的讲，比如说 franchement，OK， 坦白的讲我怎么地了 ，OK，franchement。再接下来 lent 以 d 结尾，我们说是慢的，那走路走得很慢，我们说 lentement。我可以说 je marche lentement， 我走得很慢 ，je marche lentement。OK， 那就是以第一组啊，就是以辅音字母结尾的这样子的形容词后边要注意，先把这个形容词变成阴性形式，那也就是说加上 或者是以 f 结尾变成 v， 对吧？然后特殊的再变成特殊的，比如说 franc 变成 franche， 然后呢再加上 me、and。那么第二组情况呢，就是以元音字母结尾的了，以元音字母结尾的形容词以及阴性同形的形容词，因为元音字母是 结尾，对吧？那么如果以结尾，我们说呢，它就是阴阳同形的形容词，一般也是在它的阳性单数的词末加上 me、and 啊，注意是阳性单数词末直接加。也有特例就是说，在这类形容词的构成副词的时候呢，有的时候会把后边的变成 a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比如说第一个词叫做 vrai 叫做真实的。我说，讲真的呀，说实话 vraiment， 因为它是以元音 一结尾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说在后边直接阳性单数后面直接加 me、and。再接下来这个叫做 facile 呢就是简单的意思。那我们说 facile 是以 结尾的，所以阴阳性是同形的。那么在后边直接加上 me、and facilement，OK， 非常简单的 facilement。再接下来叫做 absolu， 绝对的，绝对的。好，那么它是以 u 结尾的，所以它的副词的形式叫做 absolument，OK， 绝对的怎么样？再接下来叫做 obstiné， 就是固执的 ，OK， 固执的。那么我们说 obstinément 直接在它的阳性名词后面加上 me、and，obstinément。好，再接下来这个词儿叫做 énorme 叫巨大的。那么它呢，我们知道结尾阴阳性是同形的，可是呢，我们把它变成副词的时候，不是叫做 énormément， 因为这样读起来不好听，我们读作 énormément， 所以把那个呀要变成怎么样？变成 a 啊，把变成 énormément 巨大的。再接下来我们来看叫做 commode 叫做方便。方便什么很方便啊 ，commode 同样呢也是以结尾，但是我们说 commodement 就不好听，叫做 commodement，OK， 叫做方便的。好的，我们一起来把这些词儿读一下 vrai、vraiment、facile、facilement、absolu、absolument、obstiné、obstinément、énorme、énormément、commode、commodément。
OK， 好，接下来看第三种形式，也就是说以本来就是以 on 啊这样结尾的啊，以 a and day 也读 on，a and day 也读 on， 结尾的形容词呢，我们去掉词尾，但是注意分别加上的是 amont。R M M E and day 和这个也读作 amont， 因为我们知道 e 加 m m，e 加 n n 呢，这个时候它也读作 a， 对吧？叫做 e m m e and day， 可是它读 amont，amont 对发音就是后边的这个 amont。来看，比如说 suffisant。suffisant 叫做足够的啊 ，suffisant。那么它的副词形式，我们直接在这个 on 后边啊，我们把 on 去掉，加上 amont， 加上 a m m e n d suffisamment，suffisamment。再接下来啊，足够的。再接下来呢 ，différent，différent 叫做不同的，对吧？不同的。那么是 différemment， 把 e and d 去掉，加上 e m m e and d。可是注意啊 ，e m m 这时候也读 a， 叫做 différemment，différemment。OK， 好，再来看下一个词儿，叫做 constant。constant 叫做坚韧的、忠贞的或者是持久的啊。constant 我们把这个 on 去掉，加上 constamment，constamment。OK， 再接下来叫做 récent，récent 就最近，我们说近来怎么样啊？叫做 récemment。récemment 我们也是把 e and d 去掉，加上 e m m e and d。récemment，récemment。OK， 好了，我们再把这一串来读一下，叫做 suffisant。suffisamment，suffisant, suffisamment, différent, différemment, différent, différemment, constant, constamment, constant, constamment, récent, récemment, récent, récemment。OK， 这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形容词呀变成副词的规则了。那基本情况下就是在后边加上 m e and t， 有三种情况。我们说以辅音字母结尾的，我们要直接在它的阴性形式上加上 m e and t。如果是元音字母结尾的，我们要怎么样？就直接在它的阳性单数这个形式上加上 m e and d， 有的时候会变成这个 a， 是吧？那第三种就是以 a and d 和 e and d 结尾的，我们要去掉词尾，加上 amont。OK， 这就是这个我们说副词以 m e and d 结尾的副词形式了。